天真，我看你身上是不是在长耳？你在那毛球咋整啊？啊，你这保护你姐姐，还挺棒啊。没咱长耳，行，玩去吧，玩去吧，去吧。啊，继续保护姐姐去吧，去吧，保护姐姐去。叫的口干舌燥的，你干啥的呀？我天哪！你瞅你身上呀，我的儿子耶，我的乖乖，完了，我怎么给他洗澡啊？啊西啊！牛啊！你哈着觉得累坏了，歇会儿，我们都已经绝育了，没什么好闻的，好吧？来，啊，乖，不要再吃我的纸啦！歇会儿啊，老铁啊，过来，老铁，这是谁要弄的你们啊？你瞅瞅，咋整？好了，他要下墙。好了，歇会儿吧，好吧？哇，今天天真表现是不错呀！阿强这个混蛋，一会儿刚才和那个拉布拉多一块欺负那个哈士奇，你可真行啊！你可真是典型的那啥呀！哎呀，不要再骑我们了！哎呦，天哪！算了，都已经脏了。你看阿强，天真就不让他靠近。对，保护姐姐啊！累趴下了。哎呀，生火气了是不是？那可咋整啊？我可联系宠物店，看能不能接你来洗澡，好不好？现在都12点多了，可咋整啊？你孩子，你妈不管你，我管你啊！我不敢管他，我大气格子，哈士奇真生气了，过来，找爸爸来，找爸爸。天真，过来，保护。生气了，大家好了。哈士奇真惹毛了，真是没办法。他爸带你洗澡去哈，一会儿啊，你再待会儿，不能再过来了哈。啊，这我太讨嫌了，我天哪！天真好样的，现在啊，真棒。全被你霍霍了啊！除了我们家天真啊，还有老铁看不出来的颜色，都被你给霍霍了。你咋整？你说你这比较灵活，就不会让他碰到他的。你看，非得去骑牛去。啊！你叫啥呀？你差点了，不准叫。好了，你看你弟弟都保护你是吧？不让他骑是吧？好了。赶快走了。小家伙，绕着圈子就过来骑啊！哈士奇过来，牛走了，回家了都。我牛脾气是真好啊，我牛啊！我好了哈，快回去了哈，你老妈喊你了啊，保护你。好了，打你大胖子，我不敢打他呀，大个子啊！现在要保护我。啊，爸保护，啊，爸保护啊！好了，回去吧，啊，爸保护你啊，回去吧，快点回去了，听话，回去了，快点！我还赶不回去。好了，回来了，走，回家了，走，回家给带你们洗澡去，走吧。幸好我这之前还认识的那个就寄养那个小伙子，然后有他微信，问他能不能接送去洗澡，有的可以。啊，除了天真没打过疫苗啊，就不能洗。然后天真也不脏，过来马粪，他也不脏。你说这还可以哈，就那几个全霍霍了，都给他洗了吧。你看哈士奇的身上怎么办了？哎呦，咱不好意思说啥。哎呦，怎么那么多狗毛啊？老铁，快点了，铁，磨叽了呀。啊，他家狗太顽皮了，女生养的管不住，它比较惯，但是它狗性格还好。一般的话，这种那么大体型的体格子拉布拉多肯定会比较凶的，它还比较好。啊，就是天真这个，你说怎么样？就是它比较护卫嘛。你看我也没有鼓励它，就是说，哎，有些人说，哎，鼓励咬它，我不会。
啊，但我也不会去制止它啊，它只会在那叫保护我们，对不对？它不会说真的去扑咬别人啊，还有这个保护的意识。铁铁，快来了，回家了，走，走了。哎，今天又是走这边，又是消费日啊啊！他们5个洗澡，估计，哎，算了，多少钱就得洗啊。快来了，老铁，快点了，大家快走。